兄弟们可以看到这一台苹果17碎裂的是非常的严重，然后背部的话这边也是都碎了，但是它这个触摸都是正常的。只是内屏的话，这边有一点点小漏液，肯定有人看到这里就会想，哎，漏液又没有包风险，我就不看了。兄弟们别跑啊，这个屏幕我有给它包风险，肯定有人会说我在吹牛逼，真没吹啊，我等一下再跟你们说。然后它这个摄像头的话，这边也是坏掉了，前置打不开，后置爆了。不过这个同行的话知道这个情况，这个机子的话是一个同行发过来的，他一加我的时候就跟我讲说，大哥我有一点点死了，然后发了2张照片过来，让我给他报个价，然后跟我说如果漏液扩大的话算他自己的，屏幕爆了出线条的话算我的。我看了一下他发过来的照片，我靠，碎得这么严重还有漏液，这包啥呀？这种屏包翻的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老板啊，300不包风险，你看要不要修？因为我估算其实这个屏幕的话，我拆的话成功率也只有20%这样子，因为实在碎太严重了，而且这些新机的话防水胶是特别的紧的，特别难拆，可以看到底部碎的也特别严重。但是这个时候他跟我讲说，我给你出700块，你给我这样子搞，就是漏液扩大算他自己的，屏幕爆了的话让我给他赔个平。那700的话，那这风险也不是不能保嘛，所以这个机子就发过来了，所以这个机子就相当于是包风险在这边维修了。然后这个屏幕的话现在3边都已经开了，因为刚才底部的话我下刀片是拆不开，所以现在的话先把顶部给它撬开，然后用手这样来回给它摆2下，再下刀片，这样子继续给它撬，这样子的话会安全一点点。拆这个屏幕的时候我压力真的是非常非常大的，这要是一个不小心那就得赔2000块钱了。我真的是好久没有心跳跳得这么快在这边拆屏了，说实话压力还是非常大的。然后现在的话底部也是撬开了，用这个薄片给它划掉，这个屏也是终于拆下来了。当时拆这个屏的话我是拆了有差不多40分钟，像之前的话我每次说拆屏的时间比较久，就总有一些屌毛说，哎，你拆了那么久，我2-3分钟就能拆下来。你要是2-3分钟能拆下来是好的话，我叫你爹，哎呦我操，哎呦，算了，不跟你们吹牛逼了，这个有一点点小疼，不过问题不是很大哈，只要屏幕不坏就好了。开机，到了最紧张的测评环节了，千万不要坏啊！确实是碎裂的特别严重，我是真的没有底呀。这个时候必须得紧握我的变声器，这样子会更有安全感。哎呀，果然还是得相信光啊！我靠，这居然没有出线条，点到白底的话，漏液还是跟刚才一样的哈。兄弟们，你们根本就不能体会到我当时是有多么的激动，大家可以帮我把松达牛逼打在公屏上吗？屏幕的话还是跟刚才一样哈，就只有一点点漏液，现在继续关机给它更换掉，真的是非常的激动。我靠，我当时接回来的话就是奔着这个翻车素材过去的，真的应该只有修外屏的同行才知道我当时的压力有多大了，拆了足足差不多有40分钟这样子了，真的是拆的时间特别的非常非常的小心，这居然能被我拆下来。哎，先喝一口水压压惊，真的是压力非常的大，从来都没有喝过这么清甜的水呀。现在把这个屏幕用激光给它再扫一遍，然后这个同行的话也是真的非常相信我的技术，应该也是个老粉来着。他说你到时候修好的话素材先不要发，我这边有很多同行的话都是你的粉丝，你到时候发了的话我这个机子不好卖。兄弟呀，感谢你对我技术的认可，其实你发过来的时候我都已经提前调好总成了，就是没有想到修好了我又把总成给退回去了。然后肯定有人会说，哎，这同行真傻呀，300块钱不花要花700块钱。屏幕机前的兄弟们，如果是你会选择说花300块还是选择花700块？我相信应该是有很多兄弟们会选择说花300块钱，但是我跟你讲，如果我这个机子要是有700块钱，有人愿意给我这样子包风险，我会选择给别人去修，我不愿意干这个活，实话实说，因为这种活基本上就是九死一生的。你要这样子想，700块钱我坏了，我给他赔了个2000块钱的总成，是不是他就赚了？如果我700块钱给他换好了，他也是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700块钱买不到苹果17这种小漏液点的瑕疵屏，所以不管怎么样，这个同行他都是赚的。就是说如果我翻车了的话，他赚的会比较多一点就是了。不过还好我没有翻车，然后手上拿的这个就是它的外屏啊，内屏的话就是现在除胶的这一块，除干净完了之后贴一下这个屏就好了。幸好这个屏幕没有翻车，这要是翻车了的话，可能就会有人说松达这屌毛不仅会修老化，他妈的还会修漏液啊！
这要是传出去，名声都臭了，我靠！然后看视频的兄弟们，如果你的屏幕有小漏液，然后要换外屏需要包风险的，也可以找我，不过得加钱哈。然后很多同行和粉丝经常会纳闷说，哎，你这边为什么税那么严重，每次都要包风险啊？大家都不包，为什么偏偏就你包？主要是包风险的话，活接的会比较多一点，做好就挣钱嘛，做不好就赔钱嘛，这不是很正常嘛，对不对？本身我们换外屏其实挣的就是这一个风险钱嘛，只是有的人愿意去挣这个风险钱，有的人不愿意去挣就是了。屏幕的话，现在支架也是取下来了，现在开机给它测试一下，应该是不会坏，因为这个屏其实拆屏的话风险是最大的。OK 了，屏幕也是没有出线条哈。感谢屏幕机前的兄弟们为我祈祷，非常的感谢。幸好没有坏，这要是坏了的话，前面吹的牛逼就前功尽弃了。点到白底看一下，这个屏幕显示的话也是跟刚才一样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触摸的话也是都正常，非常的灵敏。现在给它关机掉，然后把胶除一下，除干净之后再给它贴合一下。先把上面这张膜给它撕掉，再放进专用的贴合膜机里面给它对位一下。推进贴合机，开始贴合。现在也是贴合好了，拿出来看一下效果，可以看到这个灰尘的话也是都没有，气泡的话除个2-3分钟就除出来了。现在放进除泡桶里面开始除泡一下，然后除泡好了之后，这边再拿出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效果也是非常漂亮的。然后两边对位的话也是非常精准的。再放进固化灯里面给它固化一下，可以防止反泡和消除褶皱。最后再用点胶机把支架给它点上，这个屏幕就安全下车了。对了哈，差点忘记一个事情，祝大家节日快乐啊！今天是尾牙，也不知道你们当地有没有晚上吃嘎餐的这个习俗，反正我们莆田这边当地是有。对了哈，还有一件事情啊，就是我这边快放假了，有要寄修的兄弟们可以这2天就赶紧发过来了哈，因为我做到22号、23号农历的时候，我就停止接收寄修单了。基本上25号、26号所有机子忙完发完之后，我就回家过年了。所以最近有要修的话，可以赶紧发过来。最近机子确实也是比较多，每天都是在这加班加点的干。然后莆田本地要现场来修手机的话，也是可以过来的哈。不过要等到下午1-2点的时候过来比较好，因为早上的话没开门啊，每天基本上都是在这边熬夜修，睡得比较晚，所以下午1-2点过来的时候，这个时间是差不多的。然后不知道我店里位置的话，可以看主页第一个视频哈，那个是我店里的位置，在巷子里面，我怕你们找不到，你们看一下视频的话，应该就可以找到了。然后这个手机也是终于装好了，把这座位都给它扣上，再锁上尾部的2颗螺丝。然后这边再点到白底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漏液的话也是没怎么扩散的，跟刚才一样。然后这边测试触摸的话也是都正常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再给它保压一下。最后再给它贴上一张钢化膜，然后看一下这个手机刚过来时候的样子，可以看到碎裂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严重。哎，这居然都能被我修好，嘿嘿。然后这个是手机修好之后的样子啊，可以看到效果的话，前后对比差距还是比较明显的啊。把哥你那塞金给干，要不然我也不会给他包风险了，说实话。不过幸好没有坏。下班又忙到了2点，又是整条街最后一个关门的，还是我这边的店铺最亮。然后最近快递真的是到的比较多哈，感谢兄弟们的信任与支持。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